喂，同修，请掀开经本第六页，经本的第六页，看中间这一段，三，辨是宗旨不同。教之大小者，这是玄义分里面的第三门，内容是帮助我们辨明、说明这部经的宗旨，啊，叫辨是宗旨不同。教之大小，教是教学，在佛的教学当中，我们都有个常识，叫大乘教、小乘教，啊，像天台宗讲藏教、通教、别教、圆教，所以这个宗旨和教学的大小，这是我们修学这个宗派要辨明清楚的。辨明清楚，对于我们来讲，起到一个安心的作用。因为我们在学佛当中，尤其是末法时期，佛不在世，善知识又稀少，更重要的就是我们这个时代的众生没有辨别的能力啊，我们也看不出来哪个是真善知识啊。以我们自己的观念呢，我们就很难辨识。那么在学习当中呢，可能我们会遍参许多许多的善知识。那么在参访种种善知识当中，我们修学起来就容易乱。啊，不要说参访很多善知识容易乱，参访一个善知识都容易乱。啊，所以昨天跟同学们报告，会讲的不如会听的。所以我们学习这个祖师的注解，我们依祖师的传承，我们可以最简单的话来讲，我们可以做一个非常内行的念佛人，或者说学佛人。内行在什么地方呢？就是你听经会归纳。啊，你看我们学的这几门，这一门呢是讲宗旨和教之大小。教之大小就是判教这一方面。啊，它是顿教啊，还是渐教啊？是大乘教啊，还是小乘教啊？你要辨识清楚。这个常识，同学们要一定要注意。我们平时啊，我们同学们可能听老法师讲经的同学特别多。我们就是亲近老法师一个人，我们听经也要会听。不然的话，你听老法师一个人讲经，你都乱。啊，我就遇到一些同修，就跟我讨论，啊，老法师早年呢，教我们学佛一开端，从哪个地方学起？啊，《了凡四训》300遍。啊，过了一段时间，《无量寿经》3000遍。再过一段时间，啊，感应篇，
再过一段时间，十三夜到；再过一段时间，弟子规。所以他追追追追追得很辛苦，到底怎么办呢？所以老法师为我们说法，我们都亲近老法师，那我们听就要会听。老法师讲经啊，也像释迦牟尼佛教学一样，他这里面也有教之大小，有的时候是权巧的说，有的时候是真实的说。我们简单讲，叫权教、实教。什么叫权教呢？权就是权巧、方便。他对不同的人呢，有不同的说法。这个时候我们就特别注意，假如不是对我根基讲的，我用来了就不好用。不好用啊，还没关系，就怕起副作用。这个是很现实的问题。所以有的时候呢，我们听经落实遇到困难了，或者表现的不正常，人家不说我们有问题，他说：“哎，你看听老法师讲经都听成这样。”他把这个责任呢推在老法师身上。那我们学习佛经呢，我们学的有点不对劲儿呢，他不说我们不好，你看学佛的都这样。他把这个责任就推在佛身上。所以权教啊，它是权变的。大家要注意，听经的时候你要哪个地方是权变的。权教以外，相对的就有实教。什么叫实教呢？实教是对什么人都这么讲，不变的，这个叫实教。所以同学们，我们要抓住这个实教。我们说万变不离其宗，你要明白这个宗旨。权变的东西呢，每个人的生活环境不一样，文化程度不一样，缘分不一样，他那个权教就有变化。或者你的年纪不一样，它都有变化。所以我在国内遇到一个老菩萨，看这样子都90多100岁了，80-90岁了，反正是很老了。他就天天抱着一本《弟子规》在读。那我看到之后，我就提示老人家，你这个年纪就不用《弟子规》了，你不用《弟子规》都比我们《弟子规》你们那个年代人都很厚道的。现在你这个年纪啊，念佛最重要。这个老人家就说了，不行啊，这样的话我不是佛弟子啊。我说怎么不是佛弟子呢？他说是老法师讲的。我说老法师什么时候讲你不是佛弟子了？他说老法师在讲经当中讲，不先学小乘，后学大乘，非佛弟子。所以我就跟同学们举这个例子。这个话你要是通用的话，诸位同学，那我们就先不用念阿弥陀佛了，大家都得先从弟子规开始。老法师在说这个话之前还说了一句话，大家都没注意。老法师说，佛在佛藏经里面讲，为佛弟子不先学小乘后学大乘者非佛弟子。同学们听清楚了，在哪部经上讲的？在佛藏经上讲的。那这部经属于大乘还是属于小乘我不知道，但是首先
它不是我们净土中的正义经典。所以老法师在某些教诲当中他是有权变的啊。那像我们年轻的同修要好好学习传统文化，帮助我们啊现实当中生活安乐，与人相处和谐，社会和谐，这个非常重要，传承传统文化。但是像你像这个90多岁了，看这个样子在这个世间住不了几年了，体力精力都衰弱了，就应当一心念佛求生净土啊。这个老人家说念佛也不能往生，因为弟子规没做好。这个就是什么呢？他把这个教资大小搞混了啊。所以同学们，我们在学这一门之前啊，先跟同学们说明这个常识啊。我们学佛呀，这个教学的大小要辨清楚。佛在小乘教里说法，有的时候在大乘教里是换的，不一样的。在一乘圆教里面还有另外的说法啊，可能某某人犯了一个错误，在小乘教里面这个人就没救了，但是在大乘教里，在一乘圆教里面还有救。他可能在所有的教学里面都没有救了，但是在阿弥陀佛这个教学里面还有救。所以我们现前修学的这个法门是不可思议的法门啊。所以善导大师前面讲，今成二尊教，广开净土门，到这一门里面没有人不能成就，只有人不要成就，没有人不能成就。不管这个人曾经造过多大的恶业，只要能够回头依循佛的愿力，就依循这个法门的宗旨，都能成就。这个不是鼓励人做坏事，这是显示阿弥陀佛的佛力愿力啊，不可思议。所以如来所以兴出世，唯说弥陀本愿海啊。这一门的话不多，但是非常重要。所以同学们以后听经啊，你就要会分类了啊，细分不会分，你首先要分粗略的分啊，全教和实教要会分。实教是对任何一个人教学不变的，这叫实教，真实教诲，真实知慧，智慧真实之力，真实之计，就无量寿经的三个真实。所有的真实都在一向念佛求生净土啊。除了这个全是全教，对不同的年龄段，不同的身体情况，不同的文化程度，不同的思想等等等等，就是大家根基不同，可能佛祖师善知识的教法就不一样啊。所以这一点我们要分清楚啊，你不了解这个常识啊，我们去听经啊，就是光听老法师一个人讲你都乱啊。今天听听老法师讲完了，哎呀这腰直直的，为什么呢？能往生。明天一讲又驼背了，后天又直了，那你就听一个人讲，就一会儿能往生一会儿不能往生，最后你也不知道能不能往生。能往生和不能往生合在一块儿就是怀疑，能不能往生你就没有决定的信心。这个呢不是善知识讲的有问题，是我们听的听乱掉了啊。所以以前老法师教我们啊，你要听着就听他讲一部，你要专学弥陀经就专学弥陀经，专学无量寿经就专学无量寿经。实际上专学弥陀经还好，
专学无量寿经也乱。因为无量寿经里面呢，它里面也有一些啊，你像五戒十善也有这些人天乘的佛法啊，所以这个里面我们要分辨识清楚啊。那在辨识清楚之前呢，前面一定要明白宗旨啊，叫万变不离其宗，先知道它宗旨，然后再去了解。你明白这个宗旨之后啊，再去了解这个教之大小，你再去行的时候啊，因为你的宗旨已经建立，所以你行小乘法可能都不是小乘法啊。你要没有宗旨，那你行什么法可能就是什么法。但是你要建立宗旨之后啊，你即使行一些小乘法可能都变成不思议法。我现在先把这个话说在前面，大家可能听不懂，听不懂没关系，我们拿祖师的注解慢慢来印证它，然后同学们搞清楚搞明白了，你学佛呀，你才知道什么叫内行人。我们以前为什么乱，乱在什么地方，为什么心不安，我们有祖师的教诲一一把它捋顺清楚啊。我给大家举个比喻，你到巴沙里面买菜啊，我在新加坡叫巴沙，在中国叫市场，你买了菜回家是放在大衣柜里还是放在冰箱里啊？你在商场里买了衣服回家是放在冰箱里还是放在衣柜里啊？就像我们听经，你今天来听经了，听经的内容你要放在你的什么位置上，你要放对了就没事，不会乱，放错了就乱啊。你买了蔬菜水果回家放到大衣柜里，买了几件新衣服回家放到冰箱里，你说你乱不乱？到时候你要找吃的，你是不知道去衣柜还是去冰箱啊。学习佛法也是如此啊，善知识的每一句教诲你都能够辨识清楚它啊，然后你把它放在该放的位置上，你就一点都不乱，想找什么东西马上就找到，不会手忙脚乱，你的心就是安定的，做什么事情是准确的啊，你往生自然就有把握啊。我们听经听得多，为什么没有把握？太乱了啊，吸收了之后没有放在该消化的位置上。好，那下面我们就看善导大师给我们讲这部经的宗旨，辨识这部经教学的大小。善导大师先给我们举例子，如《维摩经》以不思议解脱为宗，如《大品经》以空慧为宗，此例非一。我们先看这一小段。维摩诘经呢，这部经是以修不可思议为宗旨啊，就不思议解脱为宗旨。维摩经里面有著名的一句话，大家肯定听得很耳熟，哪一句话呢？心静则国土静啊，所以有些念佛的同修就以这个为往生的标准，这就麻烦了。你问他念佛能不能往生啊？不能，天天还念，但是不能往生。为什么不能往生啊？心不静，所以不能生净土啊。他这个道理呢，你说他错也不能说他错，你说他对呢也有点不那么相应。因为维摩经不是净土三经里面的一部经，
实际上按照心净则国土净呢，我们念佛的同修也能往生，只是我们把净的地方选错了。我们念佛的同修，我们平常说修什么呢？就修无量寿经的经题，清净平等觉。那然后我们就念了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，哎呀这心静不下来呀，妄念太多啊。那然后同学们要了解了解什么叫清净心，你能解释清楚吗？什么叫清净啊？你说我心里面什么都没有，那你还有个什么都没有。你说我现在心清净了，你还有个清净了。所以真正要你去解释什么叫清净都很难解释。我们遇到阿弥陀佛这个法门，你了解这个法门的特色，这个法门的特色就是依佛力，以佛的果地觉作为我们的因地心。我在这部经开端的时候就告诉同学们，带着这个特色从头学到尾，你就学不错。你知道这个特色，然后我再问你什么叫清净心，你会不会答？那答案很简单，什么叫清净心呢？南无阿弥陀佛，这佛号就是清净心。我们在佛号外面去找清净心，去修清净心，你不是在修净土法门，或者说你不是在修正宗的净土法门，你是属于回向的那种，属于药门的那一种，不是属于宏愿的这一门。所以你修来修去啊，那要看你的因缘，你能不能念出来戒定慧，你能不能念出来一定的功夫。但是呢，你要是依照佛愿来呢，就不看这些功夫不功夫啊，依佛愿力入佛愿海，这个就是阿弥陀佛的宏愿门，入了这一门就是万修万人去啊。阿弥陀佛接我们，不看我们功夫高下，只问要不要去，要不要来，你要来佛要接相应啊。所以维摩诘经呢，它是以不思议解脱为重，如大品经以空慧为重。空慧这个大品经就是大般若经，大般若经里面比较代表的金刚经、心经啊，这个在我们中国呀，许多不是学佛的人都读金刚经，都读心经啊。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它是以空慧为重。所以有很多人学金刚经呢，他对往生极乐世界有一点障碍啊。你看金刚经上讲空空空空空，一直空。你再看弥陀经，有有有有有，一直有，然后那个人就糊涂了，到底空还是有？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，极乐世界是不是梦幻泡影啊？所以你这两部经一对，它宗不一样，宗旨不一样，我们就乱了。所以古来的祖师大德有的时候讲这个净土的时候啊，把空慧空性讲上来，他就是接引这一方面的众生，怕人误会啊。我们呢空不了，我们就有吗？空对凡夫来讲太困难了啊！不信同学们去空一空看能不能空得了啊。有我们就好办了，有世界名曰极乐，有佛号阿弥陀，我想去阿弥陀佛来接啊，什么时候来接？临终的时候来接啊。临终的时候来接，先现身加持我们，
然后我们就心不颠倒，即得往生西方净土。这个路数非常清晰啊，在《弥陀经》里面佛给我们讲的非常清晰啊，只要我们懂得中文的都能看得懂啊。所以《弥陀经》啊，实际上简单讲很容易，很容易呢，善根深厚的人他一下就接受了，或者有福报的人啊，善根薄的人呢，讲太容易了他瞧不起。所以莲池大师用华严来解释《弥陀经》，偶益大师用法华来解释《弥陀经》，用华严法华把《弥陀经》的地位凸显出来，降服人们的傲慢与偏见啊。我们认为什么人善根薄，什么人没福报啊？实际上啊，那个有学问的人善根薄，你直接跟他讲有世界名曰极乐，有佛号阿弥陀，你念阿弥陀佛去极乐世界，这个太容易了吧啊，就一天就念这一句佛号，他喜欢思维，一天就在念这一句佛号，太简单了吧。这是给那老太婆讲的，我这个有知识有学问的应该刚在学高深的，所以祖师就要用最高深的经来解释《弥陀经》啊。所以在历代的净土中的祖师当中，善导大师是第一个专从净土经解释净土，就站在净土中的本位解释净土中。其他许多净土中的祖师，他是为了接引啊，贤手中的他就用华严解释，接引天台中的他就用法华来解释，接引禅宗的他就用金刚经来解释啊。他还有一个伪趋向，就是随顺他意，随顺众生。善导大师解释阿弥陀佛这个法门呢，不随众生，随佛本愿，直接讲佛意，他就没有伪趋向啊，他是直达啊。我们念阿弥陀佛呢，也就直达。所以这个法门呢，我们直接依照善导大师这个法脉来修学的话，我们就直接跟阿弥陀佛去感应啊。不论你的功夫，不论你的学问，不论你的善恶，不论你是不是人，不论什么都不论啊。你看这个好像是法照禅师说过一个偈颂啊，那持戒不持戒，有没有学问等等等等，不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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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多个不论啊，只论你要不要来啊。这个所有的不论一拿掉，我们就清净了，大家就真的平等了。就像中峰禅师在三十细念这个法本里面所讲的，刹那念尽恒沙佛，便是莲花国里人啊。还有一句啊，叫修将迷雾至疏清，叫十万亿层不隔尘，修将迷雾至疏清。你走进念阿弥陀佛这个法门呢，大家就平等了，迷就迷着念，雾就雾着念，都能往生。就好像我们一起上了一个飞机，有的人认识路，有的人不认识路，有的人明白飞机是怎么飞起来的，有的人不明白飞机是怎么飞起来的，这个都没关系，只要上来坐好就可以了。有的人相信啊，所以上了飞机啊，躺着就睡，靠着椅子就睡。有的人有点担心，所以整个在坐飞机的过程当中都瞪着大眼睛啊，怕飞机不能到，怕有什么事情。所以同样坐这个飞机，每个人的感受不一样，但是感受不管你是什么样，最后都是同时到达目的地啊。
所以我们在一块学习呢，就是希望大家上了飞机之后，该睡觉睡觉，该休息休息，安心在弥陀的本愿上。啊，我们这一生念佛，决定往生。啊，所以这个是善导大师举这个例子。下面就回到我们这部经，大家往下看。今此观经，即以观佛三昧为宗，亦以念佛三昧为宗。大家先看这个宗旨，在这部观经里面，佛有教我们观想，所以前面讲以观佛三昧为宗，但是也教我们持名念佛啊，所以这部经有两个宗旨，观佛三昧为宗，念佛三昧为宗。但是在《观无量寿经》的最后结束的时候，佛告阿难啊，佛告诉阿难尊者有一个点睛之笔啊，就佛告诉阿难，如好持是语，持是语者即是持无量寿佛名。这个一点是就告诉我们最重要的是什么呢？念佛三昧，念佛三昧才能够平等普度一切众生啊。那么念佛三昧呢，同学们一听又害怕了，哎呦，念佛三昧，我是念佛了，但是没三昧怎么办？啊，我们念佛了，但是没三昧，能不能往生？啊，没有达到念佛三昧，能不能往生？啊，我们同学们可能常常做三十系念。三十系念里面，中峰禅师说过一段话。啊，这段话我记得最牢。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看到这段话我就欢喜。这段话就是在第二十的时候，中峰禅师的最后一段开示啊，中峰禅师讲，念佛之人若不发愿往生，纵有功恒，亦成虚生，以不顺佛故，今而亡灵，当知此意。这个话同学们你仔细玩味玩味，假如你不发愿到西方极乐世界，即使你佛号念得很有功夫，中峰禅师说，纵有功恨，亦成虚设，就是你念得很有功夫也不能往生。中峰禅师这个话呢，跟偶益大师在弥陀经要解里面说的话是相应的。偶益大师在弥陀经要解里面讲，就是我们念佛念的都很有功夫，风吹不透，雨打不湿，如铜墙铁壁一样，但是你不发愿往生也不能往生啊。我看了这个话之后呢，我的心里面特别欢喜啊。为什么欢喜呢？就是因为我一直没有功夫，没有功夫啊，原来功夫不是最重要的。但是我们很多人误会，念佛要想往生，功夫要最重要，没有功夫还能往生吗？啊，你看祖师跟我们的见解是不一样的，包括禅宗的中峰禅师都开悟了，都看出这个法门的特色了。他不是靠你自己的功夫力往生，它是靠佛力，佛的愿力，不可思议，叫成愿往生。所以我们没有功夫不怕，怕的是没有求生净土的愿望啊。我们现在很多同修呢，有求生净土的愿望，但是呢特别执着功夫。
执着功夫，你达不到这个功夫，你心就不安。哎呀，我是想去呀，但是去不了啊。为什么去不了呢？没有功夫。然后他就一味的执着功夫。啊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还没有功夫呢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还没有功夫呢。越想没有功夫，越没有功夫，真的是没有功夫。越没有功夫，越着急，越着急，越没有功夫。啊，然后就急急急，就急出心病来。啊，我遇到好几个急着有功夫的人，真的是精神恍惚，啊，最后都不敢念佛了，一念佛恶念就出来了，害怕恶念就不敢念了，一念就念没功夫，为什么呢？一念恶念就出来了，就没功夫。所以这个法门，你一悟会了，他就感觉往生很困难。啊，往生很困难呢，自己怀疑了就算了，他还会影响别人。啊，问问旁边这位怎么样？往生有希望吗？旁边这位应该还可以呀，可以什么可以？你看你那样子，我都念了30多年了。都没有功夫，都没希望，就你这念了2天，还想往生啊？一下给他打死了。那自己差不多少了，恍惚了，也把别人也搞恍惚了。啊，所以我们有缘分遇到善导大师的观经四帖书啊。我一出家就有人介绍我读观经四帖书，但是我没读，缘分不成熟。啊，出家了15年了，才开始哎读一读观经四帖书，所以现在念佛就比较安心了，啊，然后你才知道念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，念佛就好像坐在佛的船上，哎呀，这一下就安稳了，什么都托付给阿弥陀佛了，我的法身慧命完全交给阿弥陀佛。叫一心归命，极乐世界阿弥陀佛。我的大事交给阿弥陀佛了，阿弥陀佛给我完成了。你说我安稳不安稳？这个南无就是交给阿弥陀佛的意思，皈依的意思。昨天跟大家解释啊，所以这个法门是以念佛三昧为真实智慧啊，助真实慧。真实之力，开化显示真实之际，这个地方给我们开出来了。中峰禅师在《三十系念》里面也给我们开出来了。中峰禅师讲，叫打破虚空笑满腮。什么叫打破虚空笑满腮呀？虚空是个果呀，就是虚空一出来了。我们就在这里面分别执着，就娑婆夜浪流。在娑婆夜浪流当中啊，我们打破虚空，就是虚空的东西我们看出来了。同学们看出来没有？没看出来，现在我教你怎么看出来。你看，打破虚空笑满腮。你再往下读下一句：玲珑宝藏豁然开。开没开？还没开，再往下一句：直饶空劫生前世，直是直劫，饶是饶意，直接饶意到空劫出生之前的事。空是什么呢？空是空间，劫是时间，就直接饶意到时空还没有出现之前是什么？同学们知不知道？觉海虚空起，虚空前面是什么？虚空在生出来之前是什么？叫觉海。直饶空劫生前世，直接回到觉海，怎么回？不会回，再往下看底下再一句，叫六字洪明毕竟盖，就把这个洪明拖出来了。六字洪明一拖出来了，同学们就知道了什么叫虚空啊。除了这6个字以外，其他全是假的，其他都是虚空。
然后你观察我们这个世界，除了六字以外，哪个东西能帮你了生死？包括佛经。佛经能了生死，你要做到。做不到的只有这句。然后你就懂得为什么中峰禅师在第一时的时候就讲，亲蒙受记一句，如何举扬？大家会举扬了吧？啊，就靠这一句往生，这个专复专，专修的人万修万人去，一个都不漏。所以同学们，以后我会偶尔考你一下，靠什么往生？你看你怎么回答。啊，我们禅宗啊，禅宗你看祖师经常考他的学人，考的我们都是颠颠倒倒的。你看禅宗的祖师和他徒弟说话，他们俩说的我怎么感觉这么驴唇不对马嘴，他们俩都开悟了，我糊涂了，他们在说什么。那净土法门我们就很容易，就是这一句，靠什么往生？南无阿弥陀佛，答案告诉你了，明天忘了忏悔。就靠这一句佛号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就是往生的意思。南无阿弥陀佛就是代表我们愿往生的意思，代表我们能往生的意思，代表我们已往生的意思。所以叫做刹那念尽恒沙佛，便是莲花果里人。不知道的以为我在讲三十细念。我看完善导大师的注解，再回过头来看三十细念，才感觉到中峰禅师太了不起，这个法门真的是讲得太透了。但是我们没有善导大师的判教，我们不会从那个角度看，你会看误会。有善导大师引领我们这个方向看，从佛的角度往回看，我们原来是从众生角度去看佛，怎么看都很难往生。善导大师是告诉我们，从佛那边往回看，怎么看都已经往生了。不是说有把握往生，是已经往生。叫愿今发愿，叫已发愿，今发愿，当发愿。然后若已生，若今生，若当生。这个宗旨同学们要知道，然后你在生活当中修学，大家要记住，万变不离其宗，宗旨就是一向专称这句佛号。但是在生活当中修学呢，我们可以恒顺众生，随喜功德，随缘不变，不变随缘。在别的法门要做到随缘不变，不变随缘，那不是凡夫。老法师以前给我们讲过，随缘不变，不变随缘，随缘不变是菩萨，不变随缘是佛。随缘叫不变不随缘是阿罗汉，我们呢随缘随着变叫凡夫。但是借助阿弥陀佛的愿力，我们也可以入佛境界，随缘不变。我们在所有的缘分随，但是不该随的也别乱随。但有些情况没办法的，我们也会随，但是能不变。然后不变随缘。同学们以后再听经要注意了，不能听乱了。本来已经能往生了，听着听着不能往生了，就乱了。本来已经专修了，听着听着杂修了，就乱了。底下一句是我跟同学们报告的重点，大家看，一心回愿往生净土为体，这是我昨天憋住没讲的，就是这句话。大家看，这叫体呀。什么叫体呢？我们先讲它这个体前面什么叫体。我先用个比喻，
我要用黄金塑一尊地藏王菩萨的像。同学们，什么叫体？黄金为体。我再用这个黄金塑一个阿弥陀佛的佛像，再用这个黄金塑个释迦牟尼佛的佛像，这三尊佛像放在一块儿，它的体是什么？体就是黄金，像不一样。诸位同学，今天就让大家换体，或者同学们已经成就这个体，这个体是什么呢？一心回愿往生净土为体。我现在再把这个比喻就修完了，同学们现在明白了没有？我们就一心一意的，诚心诚意的想去极乐世界。我们都是这样的心，我们都同一个体，但是相不一样。你看，我是这个相，你是那个相，他是那个相，就像地藏王菩萨的相、释迦牟尼佛的相、阿弥陀佛的相，什么相没关系，小猫小狗的相没关系，都是黄金，都是同生极乐国。同学们要是明白这个道理了，你就诚心诚意的想去极乐世界，你的生活不用非要改变啊，头发长的想剃光出家用不着了，不用变形象，就保持你的现缘就能往生。为什么呢？体已经是黄金了。然后同学们知不知道为什么说这个法门叫三根普被力顿全收？不管你是什么样的缘分，你不改没关系，换个发心，体质就变了。发心什么呢？发心求生净土。你是做工人的，好好做工人；做农民的，好好做农民；做警察的，好好做警察；做贼的，最好以后不要做贼了。不能说好好做贼。能改，一定要改。人往高处走，水往低处流。但是同学们要记住，还有些人想改改不了的，阿弥陀佛还是给他留一条路。同学们明白这个道理之后，你去介绍这个法门，你的信心是圆满的。你看一切众生都能往生，只要他肯发心就好了，就这么简单。愿意不愿意去？愿意去。诚不诚心去？诚心去，好了，用念佛来表达你的诚心，别忘记你的这个诚心诚意，真想去极乐世界，这个人就能往生了。他一生当中可能念的佛号不多，那是他的缘分，我们说他缘分太差了，生活压力太大了，没时间念佛，没时间读经啊，但是他诚心诚意想去。偶益大师在著作里面讲，哪怕一天只念一句，叫日替一生，终生不堕，皆能往生。我到我们中国最忙的地方，就广东省，我到广东省去讲经，我就问同学们，你一天能念多少佛号？念一万的能保持到一辈子举手？没有。三千的？没有。一千的？哇，他们真坚决，一千的都没有人举手。一百也没有人举手。一生唰，手都举起来了。所以偶益大师讲日替一生，那同学们以后就一天念几声啊？我们能多念就多念，越多越好。偶益大师说这个话是显示佛愿的慈悲，显示这个法门的广大啊。所以我们要以一心回愿往生净土为体，体就好比是
我刚才举这个比喻，以黄金为体，它可以说成佛像，也可以说成我的像，也可以说成你的像，也可以说成小猫小狗的像，不管说成什么像，它的体性是黄金了。但是我们在净土法门这个体性，我们要想往生这个体性，这个体就是一心回愿往生净土。所以为什么劝大家常常发这个愿？就早课发个愿，晚课发个愿，平时读读阿弥陀佛的愿，就熏陶，使我们这个体性会变。所以诸位同修，你看我们现在长得不一样，到极乐世界就长得一样了。因为体性是一样的，我们的真如本性是一样，大家都知道了，但是我们很难把真如本性显发出来。我们显发出来的都是伪性的东西，就违背真如自性的东西。真如自性慈悲，我们自私；真如自性清净，我们染浊；真如自性平等，我们分别。真如自性正觉，我们糊涂愚痴，所以我们显出来是伪性的。只有一个事情，我们能可以这一生人人都能做到的顺性的东西，就是求生净土，这个是顺性的。诸位同修，我们每个同修都会发愿到极乐世界。你在这个房间里面，你感觉发愿求生净土很简单。等你到外面的世界看一看，你们就很不简单。你到外面的世界，你找一个人问一问，哎，你人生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？没有几个人告诉你，我要到极乐世界去。你的跟外边人讲要往生极乐世界，他都呸呸呸，我忌讳这个。同学们，你要真的以这个为体的话，你的生活状态是不一样的，你的感官是不一样的。你在生活当中的状态和感官跟一般人站的角度完全不一样。别人站在跟你站在同样一个位置，他过得很有压力，很痛苦，很难过，很纠结，很难出来。可能我们也会有一段时间痛苦纠结，但是我们一提起佛号，一想到这个法门的宗旨，我们就出来了。我们习气是站在自我角度去想、去思维。念佛法门呢，是一念就出来了，然后顺着佛的角度来思维、再观察，你再看看是什么样的景象。我看到一个人很讨论、很讨厌。阿弥陀佛，提醒我顺着佛愿再看这个人，或者再说阿弥陀佛怎么看他？阿弥陀佛无量劫前就为他发48愿，要救度他。阿弥陀佛非常理解他，让他做五戒做不到，让他做十善做不到，让他不让他造恶，他造得很猛。阿弥陀佛都看得很清楚，没关系，不看这个，我只问你要不要来，我发愿要接你，你接不接受？你遇到这个缘了，你说我接受，阿弥陀佛临终就来接你，一定来接你。同学们，现在就是念佛求生净土这个愿心呢，你看这个字叫一心。就是你不能有二心了，你不能说"哎呀，极乐世界我去不了啊，没关系呀，去天堂也可以"。你看你就松动了，不能松动，一定去极乐世界，第二个地方都不去。第二个地方什么时候再去呢？去了极乐世界以后再去就没事。在没有去极乐世界之前，第二个世界不去。就一心一意先到极乐世界去，发这样的心，使自己的体性，善导大师说的这个体，同学们要记住，我们顺着这个性发心，同学们，你临终的时候啊，
昏迷了、颠倒了，或者是种种缘分走掉了，你都不要怕。为什么呢？那个黄金呢，摔成什么样，砸成什么样，变成什么样的像，还是块黄金，必定往生净土。很多人都担心呢，哎呀，我临终的时候要是那样了，就不一定去了。或者我临终的时候昏迷了，可能就不能往生了。或者我临终的时候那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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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样太多了。啊，你跟他讲啊，哎呀，我临终的时候昏迷就不能往生。哎呀，你不能昏迷，你肯定能清醒啊。清醒，我要是贪恋这个世界就不行了。哎呀，你不会贪恋。哎呀，他又在想，你就随着他妄想跟他解释，解释没完。那他有多少妄想，你就得多少解释。善导大师这一句话就点到点子上，真想去，你的体质就变成黄金。金刚那罗延伸，你现在的法身慧命就变成金刚那罗延伸，不管你怎么折磨他，他就是金刚那罗延伸。所以，同学们，你在生活当中，不管遇到什么样的境缘，是折磨也好，是顺境也好，把你这块黄金呢戳破成那个样，又戳破成那个样，再戳破成那个样，只要你不变质，就可以往生。啊，你遇到顺境了，还是阿弥陀佛求生净土；遇到逆境了，还是阿弥陀佛求生净土，这就不变了，体性一直一直都保持这个体性，你就决定能往生。啊，所以同学们，这个保持这个体要体会到它。啊，我在这边讲了讲来讲去，同学们要变啊。假如你已经是发了这个愿了，你就安心了。哦，原来我已经发这个心了，你就想这个比喻，我再怎么样都是黄金了，啊，但是尽量现一个好像。你已经是黄金了，最好现佛像、现菩萨像、现人像，啊，你说，哎呀，反正我已经是黄金了，现个猫像、狗像。这个不要，我们一般呢，从我们凡夫角度讲，我们还有我们的本分，啊，不能说我们肯定往生了就为所欲为，我们还有我们的本分。你越顺性呢，越跟众生结缘，啊，你顺性顺慈悲，啊，你看今天我们很多同学放生，顺慈悲，顺性就跟众生结缘分，结了缘分之后，你将来度他。叫佛度有缘人，越顺性啊，越跟众生结缘，啊，所以我们从你这一刻明了之后，你再做所有的好事，跟以前的感受是不一样了。以前做可能是小乘，但是你顺性了，你的体性变成黄金了，你再去放生，再去做三时系念，再去参加法会，体性变了。你做那个事的功德利益也不可思议，你可能会影响你周边的人往生净土。他从你身上能得到信心的磁场，愿心的方向。你同样吃一顿饭，你看我们就爱念佛，饭前念十声佛，饭后，饭后有的时候不念了，也没关系啊。最重要的是他接触你，你是这样一个体性的人，他接触你久了，叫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，你都会影响他。你家里人就你一个是念佛人，其他都不是念佛人，你别着急，你就好好的顺着这个经典佛教我们这个宗旨去修学，去熏陶，家里人都会看着的。你天天拜佛。你也不要劝他拜佛，你有一天没拜，他就提醒你，哎，今天你怎么没拜佛？就他都看着呢，他只是不说而已。你突然间有一天不拜，他就，哎，你怎么没拜佛？你就知道啊，他在一直在观察我。他只要看到你就得度，就是在一步一步的度他，一步一步的度他。而且同学们，有的时候我们犯一个毛病，太主动了。
主动可以，但是别太主动。你看世间法里面，我们去一个商店，我看一个产品，假如他的店员过来给我推销，我马上就离开，因为我知道他是推销员，我自然就有一个排斥。我们这个推销佛法，有的时候要欲擒故纵，我要擒他度他，假装不理他，或者假装不在乎他，你爱学不学，爱念不念，慢慢有的时候需要这种方式。同学们要会分呢，我现在说的是全教有的时候你需要主动的，你不能按照我这个来，你又被动了又麻烦。有些人需要主动，有些人需要被动一点，要拿点架子一点，他才认识你这个法门殊胜。有的时候要卖关子，培养他的好奇心，好奇心，好奇心，最后给他点睛。所以这个传播这个法门呢，都要种种的善巧。我们求三宝加持我们，加持我们到时候开智慧，你度某人。现在同学们很多同学都谈附体，附体，多念佛，佛附体最好。众生附体我们老解决不了，佛附体了，众生来了就度，佛就加持。你有附体不怕，阿弥陀佛，马上阿弥陀佛就加持，加持。我们相信阿弥陀佛，不管遇到什么样的缘分，我们就念佛加持。所以这个体我跟大家说了很多，希望从今天起，我们每一个同修有缘的，无缘的，接触到这个法脉，接触到这个法门，我们的体性都变成一心回愿往生净土为体，然后我们各自生活的方式各安本位，同生净土。你看这个法门多么安乐，这个法门多适合我们末法时代的人，不用非要改变他的生活，你告诉某人非要这样，他偏偏做不到那样，那怎么办？所以最重要的是劝他念佛，其他交给佛菩萨安排。他没吃素，念久了他就吃素了，佛加持，他吃肉都恶心，他就吃素了。昨天晚上有一个马来西亚的同学给我发信息，我一看，他说法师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我发愿吃素了。华语不太好，发愿的愿写成水源的源，我发愿吃素了。我从来没有劝过他吃素，你看他吃素了就报喜告诉我们他要发愿吃素了，后面还写着这可能是终生吃素了。我只劝他念佛念佛，见到我面见面，我一般跟同学们说最多的话就是四个字，好好念佛，你念佛了，佛就来照顾你，佛是最强的增上缘，我前面跟同学们报告，这个法门是以果地觉作为我们的因地心，当你称念这句阿弥陀佛名号的时候，阿弥陀佛用愿心把你缺陷的心给他补足，缺慈悲补慈悲，缺平等补平等，他就给你补足。所以念念念佛是念念圆满，念念往生，念念做佛，念念度生，所以这个佛号才叫不思议功德。彻悟禅师跟我们说出这个事实，我们不敢相信，因为不可思议嘛。我们一下子就能理解了，那就可思议了。所以这个法门，同学们注意，这个法门最大的特色靠佛，我们最好的优点随顺，在这个法门里面最容易成就的人就是随顺，佛要你干什么你就干什么。在这个法门里面，佛要你发愿到极乐世界，好，我发愿我要去极乐世界，佛告诉你执持名号，好，我就执持名号，这个人最好度。
啊，还没有到这个程度呢，佛就得调众生。你看，《无量寿经》里面讲的“调众生宣妙理”，啊，先调伏你，啊，你让你在所有佛法拿什么调你？拿佛法调你，这个法给你用一用，啊，用用用用，不会了，用不了了，过不了境界了，这个给你用，用了一圈，哪个都不能了生死，来吧，阿弥陀佛，了生死了。我们直接接受的人呢，我们说这个人就不走弯路，少吃一些冤枉的苦。啊，下面同学往下看，言教之大小者，啊，这个地方我讲的慢了一点，前面这个体，因为它太重要了。下面我们还要加快点速度啊。问曰：此经二藏之中何藏摄？二教之中何教收？答曰：今此观经，菩萨藏收，顿教摄。啊，善导大师说的干净利落。菩萨藏就是说大乘，菩萨是主动的利益众生，所以这个法门呢，释迦牟尼佛在《无量寿经》里面也讲，非是小乘。啊，我们念佛求生极乐世界的人，不是小乘。有人会批评啊，你看你们只观念阿弥陀佛是件好事，好像你们做的很少，天天躲在这个念佛堂里面，佛一、佛二、佛三、佛四，还有长期念佛的，好像对社会贡献不大。这个是不懂佛法，不懂这个法门，啊，同学们想想，一个人往生了，他做佛了，而且做成阿弥陀佛了，他能度多少众生？我们一个凡夫使劲做，使劲做，你能做多少好事？啊，世间好事让你去做是做不完的，而且凭我们的力量能做出什么？能做出多少好事？有的时候我们做好事，实际是在做坏事，自己也不知道，以为在做好事，啊，这种情况都难免。所以念佛呢，我们求生净土才是真正的大慈大悲。啊，但是呢，我们在念佛的基础上，尽量去多做好事。啊，没有这个力量，普贤菩萨教我们随喜，教我们赞叹。我没有大力量，但是有大力量的人，我们帮助他，我们尽一份小力量来帮助他。我小力量也没有，我张个嘴，赞叹随喜，啊，这个都是引导大众向善。顿教摄呢，顿就是快速，这个法门没有比这个法门再直接的，再快速的。啊，所以古人做过一篇文章。叫做静中静又静，静就是直路，直路当中的直路当中的直路。啊，我们学佛最重要的是成佛，但是我们一称念这句佛号就做佛了。啊，所以夏莲居老居士讲，弥陀教我念弥陀。啊，口念弥陀，听弥陀，你看哪个法门这么简单？弥陀，弥陀，直念去，原来弥陀念弥陀，啊，你念明白了才发现，你一念佛就是做佛，啊，所以在《无量寿经》里面，你看阿舍王子与500大长者子，各自念言，啊，做佛时皆念作阿弥陀佛。这就告诉我们，他在念阿弥陀佛。啊，以前学《无量寿经》的时候，学到第六品，看到阿弥陀发了48愿，看明白的人就盼着阿弥陀佛快成佛呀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阿弥陀佛成佛，我就成了。啊，因为他发了48愿，你仔细看，都是把我们带起来。同学们注意。阿弥陀佛的48愿的一个最大特色，就是把我们跟阿弥陀佛本身
连在一块了，就像赵子龙救阿斗一样啊。大家看过《三国演义》的赵子龙救阿斗，你没看过的话你到网上下载一个这个电影你看看。赵子龙救阿斗的时候把这个小孩子放在身体上裹好，同学们，阿弥陀佛的四十八愿就是把这个小孩子放在怀里面裹好裹结实了，然后赵子龙就拿着他的兵器骑着马冲出去啊，冲出去就把阿斗救出去了。所以假如不是假如啊，我们就是阿斗，阿弥陀佛就是赵子龙，阿弥陀佛发了四十八愿就把我们这个阿斗哎绑在他的身体上了。当他已经把你绑在他的身体上，你盼什么？就盼着赵子龙杀出重围，杀出重围就赵子龙成佛了，杀出见思烦恼的包围，尘沙烦恼的包围，无名烦恼的包围，冲出去。赵子龙冲出去了，我也冲出去了，我跟赵子龙没办法比，赵子龙是将军，他能够抵御这些烦恼，我们面对烦恼的那些士兵们呢，就好像我们是婴儿，没有办法跟烦恼去打仗的啊！有多少人去断烦恼，结果没把烦恼断了，把自己给断了。就像这个阿斗去跟那个曹兵去打，他能打得过吗？他的站都站不稳，怀抱当中的婴儿啊！所以你看了阿弥陀佛发了四十八愿之后，就盼着阿弥陀佛快成佛。那么在无量寿经里面，阿弥陀佛是第几品成佛的？那第九品，圆满成就第九。阿弥陀佛一成佛，释迦牟尼佛在无量寿经法会上一讲到阿弥陀佛成佛呀，法会当中就有五百个人太激动了，哎呦，阿弥陀佛成佛了，他们赶快站起身来供养释迦牟尼佛，感恩释迦牟尼佛把阿弥陀佛介绍给他们，就是阿舍王子与五百大长者子啊，以花盖供养佛，供养佛之后然后再坐在那个地方念阿弥陀佛，就私自念言，我做佛时皆作皆如阿弥陀佛，就告诉我们他做佛就是念佛，皆如阿弥陀佛就告诉我们他在念的是哪一尊佛，就是阿弥陀佛。然后释迦牟尼佛就给他们受记了啊，所以叫亲蒙受记一句。我们在旁边看的人呢没看懂，看懂的人呢就跟他们同声欢喜心，我们自然就发心啊。所以以前我讲无量寿经的时候，讲完四十八愿，看看大家没表情，没有什么期盼佛成佛的感觉，讲到第九品还没表情，阿弥陀佛成佛了，他们成了成了成吧成了好像跟我没关系，就说明他前面没读懂啊。前面第六愿一读完了，你看那个眼睛听懂的人眼睛就直了，嘴就张开了，就盼着阿弥陀佛什么时候成佛呀、啊？听啊听啊，听到第九品阿弥陀佛一成佛，他就欢呼我也成就了啊，因为四十八愿就把我们跟阿弥陀佛连在一块儿，然后你看无量寿经啊，你看完前十品呢，你就已经法喜充满了，后面的就是啊，欣赏极乐世界的风光，再看破这个世间的虚假。无量寿经后面就是这样，你看从第十一品开始欣赏极乐世界的风光啊，祝佛赞叹往生正因，再往下看菩萨们的行持极乐世界的这些诸上善人，再往后看就是我们这个世界的虚假虚妄痛苦染着啊，最后再慢慢回归到极乐世界啊。所以你读这个无量寿经整个过程对你是一个洗礼，对你这个一心回愿往生的体又是一个加持啊，使它明显。所以这个顿教呢，是我们一念相应一念佛，它是最快速的。那么这是第三门，
同学们下面看第四门，大家看底下这一段，是辨说人差别者，凡诸经起说不过五种，一者佛说，二者圣弟子说，三者天仙说，四者鬼神说，五者变化说。今此观经是佛自说，问曰：佛在何处说？为何人说？答曰：佛在王宫为维提等说。啊，这个是佛学常识，诸位同学都都应该明了。佛经呢有五种人说，善导大师在这个地方告诉我们，但是其他四种人说了之后要有佛来印证才属于经啊，所以同学们，我们学习一部经，尤其是学习净土中的经典，要以佛说的为绝对标准，而且还要以阿弥陀佛说的作为绝对标准。因为释迦牟尼佛给我们讲净土中的经典还有方便的地方啊，你看阿弥陀佛的四十八愿里面没有方便，但是释迦牟尼佛讲的时候有方便啊，讲往生的方法的时候，释迦牟尼佛有的时候随顺我们这个世间接引众生有一些说法，所以你在无量寿经里面你看还有发菩提心、行作沙门啊，还有散花烧香、范式沙门啊、十善等等等等，到观经里面还有观想，到阿弥陀经里面就纯了。所以佛在阿弥陀经里面教我们净土中的法门是最纯的，教我们修学就八个字：执持名号，一心不乱。同学们，那个一心不乱就是一向专念啊，一向就是一心回愿往生净土是体，专念就是宗，就是前面那一段宗旨和去向啊，叫宗去归体啊。所以这个净土宗呢要以阿弥陀佛说的最绝对标准。那善导大师呢，同学们都知道善导大师就是阿弥陀佛的化身啊，在唐朝的时候以善导和尚的形象为我们解释观无量寿佛经，确立净土宗啊，使净土宗从一切宗派里面单立出来，这是善导大师的是净土宗的集大成者。那么这一段呢，我就大家读一读就懂了，我们再往下看。看第五门，第五门呢非常长啊，大家看第七页的第一行，五料简定善两门即有其六。一名能请者即是为题，二名所请者即是世尊。三能说者，三名能说者即是如来。四名所说即是定善二善十六关门。五名能为即是如来。六名所为即为体等事啊，这个这里在给我们解释定善两门的时候呢，善导大师分作这个六个小段来给我们解释。首先呢给我们设个问答，问曰：定散二善因谁自请啊，这个在这里面
观经里面有请法，答曰：定善一门，唯题自请；闪善一门，是佛自说。啊，定善前面善导大师给我们解释了，息虑以宁心，就是心定功，定善。闪善呢，就是废恶以修善。啊，定善呢是维提西夫人请法，佛说出来的；散善呢是没有人请，佛自己说的。啊，这个在观经里面后面有显示。大家再往下看，问曰：为审定善、定散二善出在何文？今既教备不虚，何积得受？啊，这是问题。定善爱善在经文里面什么地方出现了？啊，既然有这个经文，何积得受呢？就什么样的根基能够受持呢？答曰：解有二义。啊，有两种意思。一者，谤法与无信，拔难及非人，此等不受也。啊，第一个是诽谤正法的，啊，第二个是不信的，啊，八难呢，就是学佛有八种障难，啊，地狱、恶鬼、畜生，就三恶道的众生学佛他有困难。地狱众生呢，他太苦了，啊，你给地狱众生讲经啊，像地藏王菩萨给地狱众生讲经，那可真困难啊！同学们，我们世间人忙啊，地狱众生更忙啊。他忙着受苦，在受苦当中，你给他讲开示，他一句都听不进去啊。所以他有八难之中的第一个是地狱，第二个是恶鬼。恶鬼他就是恶鬼的心态，就是他恐怖心，鬼就是恐怖心很严重。还有一个人，这个还有一个就是，我们假如很饿，你没吃饭，你来听经，或者吃不饱饭，你让他来听经，他没有时间来听。我得去赚钱呢，今天不赚钱，明天没饭吃。啊，所以你让他来听经，他就没办法。然后畜生，畜生呢，就是他来听了。也很难听懂。你看我们南普陀有一只大狗，昨天听了两天了，啊，他也挺老实，我在这讲他就在这趴着，啊，我讲经很少有人躺在那个地方听的，啊，就有两个，其中的一个是他，还有一个就是马六甲，啊，他有个寺院叫妙音寺，很多年前我在那个地方讲弥陀经，有一个人，不是一个人，一只狗，他就爬在前面，我拜那拜垫那个，他我正讲，他就晃晃当当晃晃当当走进来看看我，砰通躺那睡着了。我讲了讲弥陀经，他就跟那睡。啊，我有的时候在马来西亚去散步，又遇到一群狗，看到我就喊，他一喊喊得我也生气了，啊，我就对他们讲，他们对我喊什么大家都知道吧，旺旺旺旺旺，我就对他喊，我说净土法门旺不旺，他们旺旺旺旺旺，很好，啊，还有一个寺院有个猫对着我，我一吃饭就过来趴着，喵，就跟我喊喵。我说阿弥陀佛，妙不妙？喵。没办法，你跟他讲经，他听不懂的。这八难即三途啊，你的畜生道，他有这个机缘参加，他不忙，他可以跟他趴在地方，他听不懂。听懂的太忙了。这北俱泸州。还有长寿天，这个人呢就太富贵了，
他一点苦都没有，所以他就不会发心来学佛。富贵修道难，贫贱修道难。还有就是盲聋喑哑，啊，他有一些障碍。最后一个就是视智变聪，视智变聪，他瞧不起你，啊，他认为你这个法门就是一句佛号念，这老太婆教，啊，或者他跟你辩。有很多人，你跟世间人讲讲佛法，他就跟你辩。啊，你要没有点口才，你就辩不过他。啊，辩不过他，就好像我们没有他聪明，然后他就瞧不起我们。啊，我在广东又遇到一个年轻人，一看到我出家了，他就来问我。他那意思就是何必出家呢？学佛。啊，他就跟我讲，哎呀，你还出家了？他那意思他很高明，我心中有佛，啊，何必非要变成一个和尚呢？啊，然后我就问他，那你心在哪里？他说，哎，我心在哪里？我还没研究。我说你心都找不到，你心中有佛也等于没佛，你连你心都找不到。啊，你就拿嘴说一说而已。所以有世间人呢，有很多是呢，他懂得一点佛经，拿来佛经来跟你压你，啊，所以叫视智变聪，啊，那遇到这样的人呢，我们辩不过他，我们就阿弥陀佛，啊，给他种个善根，啊，佛力也会加持他，啊，所以同学们，我们这个法门呢，尤其是善导大师这一流派，非常好，好修也好讲。啊，因为他很容易，第一个承认自己业障深重，生死凡夫。啊，他不强调自己有多好，强调自己很恶劣，实际上本来就恶劣，不用强调。善导大师这个引导之后，我们就不容易傲慢。当你承认自己不行的时候，你就一定会去靠行的，就靠阿弥陀佛。所以善导大师一方面把我们的真实面目揭示出来，我们就是业障深重的生死凡夫，啊，没有一个好的增上缘，我们就是要无量劫的搞轮回。所以佛在大集经里面就给我们授记，唯一念佛得度生死，唯就是只有这一条路，没有第二条路，啊，有第二条路我们就像我们这类的人有第二条路就麻烦，啊，认为人呢他就爱徘徊选择，我们要两个都好，两个都抓，结果两个都抓不到，就一个最安心，啊，所以佛告诉我们，你要了生死只有这一条路。那有些同学说了，哎，那我修别的法门也挺得力呀，你是得力，但是不一定能得到生死了生死这个大力，啊，你修其他宗派修其他法门可能能得到福报或者开一点点小智慧，你不能了生死，你要想了生死只有这一门，这释迦牟尼佛讲，啊，所以这末法时期，啊，意义人修行罕意得道，唯一念佛得度生死，啊，那这个法门呢是我们不行，这个法门的往生呢不在我们自身上看，同学们一定注意，我们能不能往生不要在自身上看，啊，我遇到这个印尼的几个同学，他就跟我讲，法师听你讲经好像往生一点都不犹豫呢，就一点都不松动，一定能往生。我就告诉他们，从哪个角度看一点都不松动，你从我们自身的条件看你一定松动，啊，这儿不够那儿不够那儿不够，尽是欠缺，我们能往生是靠佛力往生，所以你去看佛力一点欠缺都没有，你肯定安心。我们能不能往生是阿弥陀佛愿力成就，叫成愿往生，
啊，我过几天坐飞机到雅加达，我能不能到雅加达？那飞机决定，不是我腿有多大的力量，啊，不是我认识路怎么走，我只要上了这个飞机，能不能到雅加达，不要研究我的腿，也不要研究我的手，看这个飞机好不好，啊，飞机来做决定。我们乘上阿弥陀佛的大愿船，能决定我们往生的是这个愿船，不是我们乘上去这个人的体力、智力、德行，不是他决定。啊，那这方面我跟同学们强调很多遍，然后同学们才知道我们的安心处在什么地方。啊，别人说了，哎呀，你看你这个样子怎么能往生呢？那我们就明白了。他说我不能往生，是看我这个样子，但不是我不是靠这个样子往生，我是靠佛力往生。所以他跟我说的是两回事儿。那有人在说，哎呀，看你这个样子，你不能往生啊。说的很对，看我这个样子，我绝对不能往生。所以我不靠我这个样子往生，我靠佛号摄取佛愿而成就。你看看佛愿，我能不能往生？他只要会看佛愿，他就能看出你决定往生。阿弥陀佛，黄金臂昼夜长垂，唯许行人独委。啊，委是承担，你只要承担就往生了。阿弥陀佛的飞机来了，只要上去就往生了。啊，你一发愿，飞机来了是什么？飞机来了就是让我们上的，叫一心回愿往生净土。啊，你知道这个飞机是干什么的？你只要上去就行了。啊，你又想上，绝对能上得去。啊，所以这个法门就无比的殊胜。啊，善导大师说：“谤法即无信，拔难即三途。”这个就困难。你跟他讲定善散善，你像我跟这个我们南普陀这个狗跟他讲定善散善。啊，你给他讲出这个嘴都讲烂了，他都听不懂。跟他只能阿弥陀佛，宏愿门，才能渡得了他。狗，你跟他定善散善，啊，你给他讲毛了，他还吼你两嗓子。啊，这对这样的众生，只有宏愿门。啊，所以定善散善呢，要求的根基，啊，谤法的不行。不信的不行，拔难的不行，非人，啊，此等不受也。大家再往下看，斯乃朽林烁石，不可有生润之气，觉得太困难了。此等众生必无受化之意。除此以外，除了这个以外呢，大家就看我们能得度的是什么样呢？一心信要求愿往生，信是相信，要是爱好。啊，同学们怎么样对极乐世界升起爱好之心呢？你要了解极乐世界，你就会对极乐世界升起好要心。一个是了解极乐世界，再一个就是你通过极乐世界跟我们这个娑婆世界一对比。啊，你就会有一个厌离，有一个心求的心，自然就出来我们这个世界呀，你不跟极乐世界比呀，有很多人还以为这个世界不错。啊，我们不说遇到困难的，因为遇到困难的人已经知道这个娑婆世界不好了。就人生鼎盛的时候，什么事情都顺利的人，你要拿这样的人跟极乐世界对比对比。极乐世界人什么样的身体？再看看我们什么样的身体。极乐世界人享受是什么？再看看我们的享受。你这一比呀，就把我们娑婆世界的看透了。你不拿极乐世界做对比，你很难看破这个世界。你看人和人的相处，你看极乐世界的人和人的相处。啊，你再看我们这个身体状况。我们现在都希望保健，吃东西就要注意。
你看极乐世界吃东西多羡慕，以意为食而无便秽。所以西方极乐世界没有卫生间，他不需要这个东西。你跟极乐世界人讲卫生间，他说怎么还有卫生间呢？啊，你看我们这个世界人是很麻烦的一个动物，吃不好了，休息不好了，就会出问题。吃好了，休息好了，还有灾难让你出问题。啊，有的人身体很健康，突然间遇到一个灾难，人就没了。血压也不高，血糖也不高，什么都不高。飞机飞太高，啊，所以有的时候人的各种各样的缘都说不好，啊，所以同学们，我们念佛的人呢，不管遇到什么情况，没关系了，我们已经成为一个晶体，不管什么缘离开这个世界，我们都能往生，你就安心了，安心念佛，安心发愿，发愿安心。叫一心信要求愿往生，啊，大家看上进一行，下收十念。看底下这个字，啊，这几个字我都用，我在我这个本子上都用笔给它画上，太重要。成佛愿力，莫不皆往，啊，同学们要认识书法家呀，让他写字啊，就写这八个字。成佛愿力，莫不皆往，贴在自己家墙上，啊，来的人一看都明白你是怎么往生的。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讲到往生，啊，明天我们从往生以后再开始讲，大家就安心了，啊，谢谢大家，阿弥陀佛。